有网友提问，为什么农村的大席看着脏乱差，但是没有人拉肚子？就这么说吧，这些只是因为环境太拉垮，但是卫生绝对比很多外卖快餐还干净。菜是早上从地里现摘的，摘菜洗菜的是村里的大娘们，猪是早上才放血杀的，鸡是开席前两小时才嘎的，你吃的荤菜可能三小时前还在吃你的素菜，新鲜程度仅次于生啃。生产日记最长的估计就是饮料和酒，就连灶台都是早上现搭的，桌椅板凳还是邻居搬来的，端菜的是你的堂哥，切菜的是你大娘，他们能有什么心思想害你？掌勺做饭的都是名厨名档，可能有十几个人围着看，如果做饭不干净，那这个厨师的职业生涯就到此结束，你以后都见不到了，东家也得被叨叨几年。只要村里有其他人家办席，这东家都得再被拉出来再说一遍。在农村做大席菜，你要是手艺口味不过关，那基本就是一锤子买卖，吃完这一次下次就没人找你了，大家都在一个桌子上吃饭，要是谁家办席做的饭味道不好，都得传得让附近几个村都知道。这些大妈的嘴你就想吧，你别想从他们嘴里听到夸你的，但凡找他们问问哪个厨子做饭好吃，他们可能会意见不一致，但一定会一起吐槽哪个不好吃，哪个厨子盐放多了难吃，流水席上面的菜炒的不好吃，下次有流水席压根不会请你，还会传到附近几个村说不好吃。大席菜只要失误一次就废了，更别说想卷土重来了。所以只要是接到活了，老师傅们都是可劲的干，恨不得把看家本领全拿出来，什么三花淡奶增香剂根本不敢用，就怕吃席里有谁家的二大爷，要是简单的拉肚子就算了，万一再吃出个好歹，搞不好还要进去。肉都是新鲜的，菜都是自个儿种的，如果这场大席上有人吃坏肚子了，那是这个厨师十里八村他都不一定能再接着活了。不要再说农村大席脏了，那只是环境不好，但食材绝对是新鲜干净的，一些靠谱的主家还会亲自买菜，鱼买回来不上桌绝对不杀，比一些酒店的预制菜席面要好得多。别的地方厨师吃不吃自己做的菜不知道，但是农村大席的制作者和参会者要一起吃饭，别说卫生出现问题了，就是口味出点问题都得挨说。以前有钱吃麻辣烫，现在没钱吃麻辣烫，感觉杨国福麻辣烫都可以开珠宝店了，他明明可以抢，但还是给了几根菜叶子。起因是一网友心血来潮，在外卖上准备点一份杨国福麻辣烫吃，结果点开菜单一看，直接差点把自己整破产，豆芽卖到2.58元，算下来约156元一斤，这什么概念，新鲜的牛羊肉一斤都没他一半贵，想着来点爱吃的土豆片，结果四片要3.98元，但是4块钱都能买个大土豆了。小哥看着价格表示越看越气，价格一个比一个离谱，海带也论片算，三片也得要3.69元，笋尖3.88元两个，50克木耳都卖3.99元，藕片三片也要3.28元，看着价格都不是很贵，但是如果算上数量的话，着实是让人眼前一黑。小哥不信邪点了几份，先来的汤底3.98元，来个打包费2.5元，还没吃呢就先出去6.5元，并且每加一次菜，打包费也会随之增加。秉持着吃就吃好的原则，小哥还点了一些肉卷，结果点看详情页才知道，牛肉卷的原材料是鸭肉，并且还是9.9元给三片。好家伙，这就是去牛身上啃一口，估计都花不了这么多。我说怎么杨国福有个福字，原来和周某福是一个福啊！关键这些还不是最离谱的，超市里卖3块的饮料，进了杨国福都能身价翻涨，着实让人高攀不起。其他饮料就更不用说了，就没见过他们在哪敢卖这么贵的。以为康师傅冰红茶涨价已经够让人感觉到被刺了，没想到真正的被刺高手竟然是不起眼的杨国福。他不仅外卖贵，到店里吃饭也很贵，随便选点蔬菜丸子一上称就是30打底，这把他真是小牌大耍了。还有不少网友表示共情，真的狠狠破防了，以前吃的时候30几能剩一半吃不完，现在30块吃完感觉还没吃饱，以前30块钱满满一盆，现在只有一小半，这要是半夜起来饿了，吭哧吭哧点了几十块的杨国福，估计还得再自己煮一包泡面。咱就是说这种称重类的麻辣烫店，到底有没有人来管一下呀？宁惹喝醉的，不惹山西午睡的。作为最爱睡觉的省份，山西的午睡文化已经不分物种了，只要过了吃饭的点你就看吧，路上的狗全都睡成一排，老板一边开着喇叭吆喝，一边在旁边睡觉。吃饭的面馆更不用说了，你去晚了他们甚至还会锁门，即便你幸运吃上了，抬头一看店里的人全睡了，哪怕老板没锁门你进去买东西，他都不带动一下的。在山西不午休的小孩是会挨大逼兜的，在3点以前客服都不敢打电话，因为这电话打过去不光要接受滔天的怒火，这工作估计也干不下去了。哪怕是在商场里，只要是过了饭点，
该锁门的锁门，该停业的停业，哪怕是学生都得留出时间午睡，一下到三点才开始上课，甚至老师还会发信息叮嘱家长记得看着孩子午睡。感觉攻打晋国不需要策略，只要正午突袭就可以了。单位每间办公室都关起了门，一是为了防止有人偷窃，而是为了不让突然有人进来打扰同事们午睡。走廊上厕所的人必定是蹑手蹑脚， QQ 群微信群在忙也不会滴滴乱响，大家都默契地选择紧音不打扰。很多山西人在出省上大学前一直以为全国都会根据夏冬季修改作息表，就为了多睡半个小时，结果出了省才知道这个午睡文化只有山西有，也不怪他们吃饱了饭就想睡。在山西中午吃刀削面、砍刀面、牛肉丸子面、夹烙面、剪刀面、臊子面，简直就是面食的各种做法。碳水就是山西人的浪漫，估计只有山西人才知道一天不吃面有多难受，所以一般面食吃多了就容易晕碳，吃完可以说是倒头就睡。午时已到全静音，所有生物都昏迷，小灯一关就是睡。他们不光睡，还知道要盖好肚脐，连小狗都盖被睡觉。世界上如果有最后一片树叶，那一定会盖在山西人的肚脐眼上。山西怪谈，一超过12点之后，所有的生物陷入短暂昏迷。二，必须四个一同外出。